也许我不是在等待他爱我，而是在等待我不再等待他的那一天。这回事整整六年，你最好做好准备，我没有打算停止一切。有的是很多次是很多时间，不去爱才是浪费，多不对。唔好俾你嘅黑眼圈阻碍你嘅虚度时光，唔好俾你嘅假睫毛挡住你低头望我，唔好将你嘅眉笔留在桌面上离开，不要放弃修容，浪费好看的侧面。腮红要比落日美，口红要比星光灿烂。什么是浪费呢？就是说一个精致的妆和你心目中的她，在落紧雨的夜晚妆不会花，吹紧风的时候不怕干。不紧要，有我喺度，唔会浪费你嘅化妆品嘅。对不对？